时隔4年，我又回到了部队，在部队住了一晚上。现在是早上的7:30，今天是1月12号，腊月初二了。好，起床啊，接下去买点菜。今天我们到东庄水库露个营，羊肉啊拿出来化冻。我的乖，这不是我菜太多了，是冰箱太小了。哎，哎，暂时先这样，回来再捡。放水桶里面，脸没洗，牙没刷啊，先下去。就沿着我们这个部队围墙啊，这都是蔬菜，这里面肉都有啊。搞两个排骨，过来啊，来了一点排骨、豆苗，还有辣椒。这边还有羊肉嘛，三个菜了。然后还有一个战友，他说要带几样海鲜，我们三个人够了啊，太多了也吃不掉。把这个羊肉啊，一起拿到南方奶奶的地方，把它清洗一下。这个用水方便啊，这老班长家哪都有水，那一个水管，这个水管，那边还有水管。老班长把开水都烧好送过来了。今天露过营以后，可能我就不回来了，直接到莆田了。我这里啊也没什么，我就拿209给他吧。好，洗漱一下啊。这么多菜，早上在班长家吃稀饭，你还搞这么多菜，炒鸡蛋、花生米。煎的鱼，这两个鱼你看。今天计划是开着房车到东庄水库去露营。东庄水库在什么地方呢？就在我们过去老师部啊后面啊。东庄水库很大，刚刚我们开了这个车啊去侦查了一下，露营不了。露营不了呢，我跟老班长就商量了，干脆啊就在家里烧吧，菜房都有啊，就在家里，家里啊还有几个朋友啊，我们就中午就在家里干了。上午和老班长，你看喝功夫茶，上午说退伍这么多年啊，都没吃过老班长烧的菜了。今天我们再尝一尝老班长烧的菜啊，这其实也是一种情怀。说在老班长这里充点电，还有80%的电。吃笔管要用点这个芥末，芥末沾点啊有味道。然后买点小葱蒜姜，哎，中午老班长烧菜啊，好干一点。这个村子里面，就郭弟家隔壁有个小餐馆，那小餐馆呢，现在没什么人吃饭，所以菜啊不太新鲜。郭弟说，所以我们自己烧点好。看郭弟哥在家啊，喊郭弟中午过来吃点饭。郭弟又不喝酒。这个村里其实有个小饭店，看郭弟在不在家啊？郭弟，郭弟太勤劳了，又出去干事去了。买点生姜、蒜苗。家里来了好几个朋友啊，还有一个朋友从国外刚回来的，拿两瓶酒，不知道他们喝酒怎么样。这一箱酒喝掉了，这一箱酒没有了，还有一箱酒。老班长烧菜我也插不上手，这都已经是寒冬腊月了，像福建的天气啊真的是很舒服啊。后面就是我们部队的营房，哎，在这里待两天也好，明天早上走了。没事逛一逛啊，这当年冯俊玉住过的房间，我来给他微信一下啊，看他记不记得。冯俊玉你好，向你敬礼啊，向你敬礼啊。你我跟你说啊，你先看看这什么地方，把车停下来，你看看现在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什么地方？你当年在这里宿舍，卫生队宿舍，我现在就在你那个房间门口。你没看到你住的，你当年住的房间。你看到了吧？那这个就是你房间，你看这个房子拆到一半，你看，这就是你当年住的房子，我还记得。你那个房间里面还数了鸭蛋，给我偷吃掉了。我看到这个房间就想到你了。我现在在南京厂家，叫南班长家，你看南班长还记得吧？房子看到没有？这个房子就他家。你知道啊？你我昨天过来的，有人过来玩啊，看看你房间，把你房间看一下，你住的房间，你看现在南京厂在用。啊，好好，那你注意安全啊，有空我们再聊，好，好。等我什么时候过来，我再跟你聊。好嘞。先这里
这个房间啊是周所长的房间，这个房间呢我就不跟他聊了。他64年兵，我64年出生的，他今年应该是将近80岁了，不跟他聊。现在中午就不能跟他聊。啊，这个酒不是量的，就这样就可以了。你不喝酒吗？我不喝。来，什么？他那个醋有没有沾沾那个？弄好了，醋酱都弄好了的。我不能了，我等一下。花蛤、海蛎煎蛋、笔管、海虾、羊汤、黄鱼。这早上我跟南班长炸的小鱼，南班长还在后面烧啊。南班长，好了没有？好了，就等你了。有你跟他打水电话，你们等会儿啊，先看东西。改天聊啊。这个40多年了，又烧了又做啊。我吃你看看，吃我们老班长说的饭，大概吃了有3年到4年，肯定又尝到有味道了。来，欢迎你下次要定位，把定位。尝尝阿里的哈。好，来，支持你来给他买来。我茶买回来了吗？欢迎，哎呦，这个战友过来啊，感谢啊，谢谢你。马来西亚。那好啊。是马来西亚刚刚回来的。哎，要你过来都是当兵。我过去都是当兵。安徽的。对对，安徽的。哎，对对。嗯。哎，别叫叫，我卡了。很强。很强，那就是我。我进来，我是拿哪里？哦，他车上拿瓶过来。我不是拿瓶。他是杨生。是那个大老板。大老板。大老板。妹夫，当起汾酒，汾酒集团也是汾酒集团。汾酒是也是好酒，好酒，好酒，好酒。也是好酒。这个。这个。这个。小姐，我肯定打过你。不干了，开玩笑。你干嘛？哦，你看小兵。干掉！这个你爽了。这个酒现在就是。当时一天当连长。是啊，要现在开玩笑。你没当连长。你是。战友啊。开玩笑。你不会。你那个捏不住的。台湾男姐姐嘛。台湾永远都是下一代，导弹马上就要打到蔡英文的官司，这个我们喝不起啊！哎呀，你看，这个人，你看，这个人，那不喝了？来，等一下，而且老战友过来了，肯定要主打一下，来一下，感谢，来干嘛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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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要少喝点啊！不会吧？这个跟茅台，它价格差不多多少？这个最好的酒拿出来啊，看看。哎呀，有！哎呀，这里有，没有？我们这边。哇，左边。合作的4000白酒。对。明天我就要离开阜新了，马班长带我到阜新县城，把我们在阜新县城转一转。阜新县城其实也给我留下了很多的回忆啊。84年我在阜新市体育馆住了1个多礼拜，今天我又来了荣柏海轩楼，晚上在这里吃饭啊。晚上遇到阜新县城，多少？老班长，好，朋友们，家里人非常谢谢，快乐，那你来一下，你也来一下，哎。随便要坐一下啊！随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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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看一下。